真笑话，估唔到你哋咁差，乜俾我一拳一脚，一打到你哋四脚爬爬。哈，阿公教我嘅功夫，的确系使得下噃。又打顺德功爬龙船，最好就系呢度浅水摸虾。喂，你快将双眼交还，就算你一场造化。嗯，若果唔系啊，你恩主 啊，我就出埋呢度烧火炉铲煤渣。哎呀，铲到你哋甩手甩脚甩下爬。细蚊仔，你咪个咁厚夸，孤王大量唔将你跟查，我恕你无知，恕你未入教化啫噃。本来你得罪咗皇帝啊，失喇都要担家。喂，你唔俾翻对眼儿，我连你都打噃。哎呀，唔怕你哋人多，就想夹硬爬。喂，呢对眼儿分明系孤王射下噶噃。嚟啦嚟啦，赐你白银五两，咪个喺处咁匿啦。多多钱都唔要，一箭双雕，唔通你射卦？箭杆上有我环儿名字。请你一查，林环儿，林环儿，此子箭你发呢，确系堪咩夸？况且武艺超群，真系出神入化。我召四名大将啊，都俾佢打到咿牙。想我自翻帮招亲，从此受人压榨。事务大呀小，都要问个公主嘅外家。我呢个皇帝孤掌难命，想起真正系丢架。唉，江山半呢壁，国事都乱如麻。武将与文臣，个个都心存惧怕。终日素餐思维，就不理其他。不若收佢在朝中来伴家。小英雄，你武艺确堪夸，一箭能射双眼，啲箭法仲好过孤家。使乜你赞我啊？分明系跌倒那扎沙，俾翻对眼我立即要回家。英雄你慢走，请问边个系你阿爸？我个衰鬼老豆啊，早就死咗啦。咁边个养大你噶？我阿妈咯。边个教你啲功夫仔呢？阿公自小教我扎马。哦，咁你阿妈呢？家中织布兼只马，乜你咁长气噶？问长问短，阻住我归家。我想带你入朝嚟做大官，大歇你阿妈。大官我唔识做。点似山中张眼打？若果入朝半孤王啊，做官就好升价，出入在皇城骑大马。骑大马真系好省啊！出入皇城我夸啦啦，你话得出事要做得到，快啲俾嚟啦！天真可爱，笑杀孤家。因此你一面金牌，明朝上朝官家。你俾呢个金牌我有咩用啊？又话叫我骑大马？想骑大马啫嘛，用乜嘢呢？你有咗呢个金牌啊，想乜嘢都得噶啦。你就算文武百官见到你都要下拜噶啦，因为呢个金牌咧，即系代表孤家噶。哇，咁家世噶？
定。咁我又不妨去试下啦。喂，系啊。哦，真系个个都怪住我啊！真系好笑，一只二只好似大青蛙。你呢啲就系孤王赐俾你嘅光荣啦。嗱，以后你要保国忠君，要听孤王嘅说话噶啦。吓、啊，又要听你话，又要保国忠君啊？系。咁我翻去问个妈啦。好。喂，你翻嚟啊你。喂喂，你立即跟踪前去，认识其家。朝廷封为是一平民，国法不准上殿，先至妄袍辱带，明早肃整上朝，不得有误。圣旨独罢，三夫。三夫，我就三夫，呸！我唔做不仁不义皇帝嘅官，连呢个衰金牌都俾翻你，切！林焕玉，你居然违抗圣旨，我把你满门抄斩啊！无礼，快啲跪下迎接圣旨啦！跪啦嘛，跪啦嘛！人来，因此妄袍辱带。任务已完，回朝交旨。小环，你五时花六时变，我真系难明你个底蕴啊！我盘仗热血洒金莲，教子亦忘君。